你看电风扇上面的电机，有的是5条线，有的是4条线。它们哪条线是接的启动电容，然后哪条线接快档和慢档呢？有很多人不明白啊。今天呢，给大家来分享一下它的接线方法。其实呢，很简单啊，并不需要用腕表测量就能知道哪条线接电容，哪条线接快档和慢档。它的接线方法其实非常简单，通过这个电线上面的颜色就能立马知道。因为现在最近几年出的电风扇，它这些颜色呢已经都统一了。我们看，无论是4条线还是5条线的，你看它的颜色都是一样的。给大家分享呢，就是接线的时候呢，首先给大家先来分享这个5条线的，然后再分享这个4条线的电机。我们先看这个5条线的啊，这个里面呢，首先能看到啊，有一条黑色的，还有一条黄色的。其实啊，这个黑色和黄色这2条线就是接它的启动电容。我们先把这2条线给它接上。首先呢，先把这个黄色的线给它接到电容上面，然后呢，把这条黑色的线给它也接在这个电容上面。先用个快速接线端子给大家先接上，这样接好了以后，我们看啊，接下来呢就剩下3条线了。这3条线呢就是它的，红线呢就是快档，白线就是中档，蓝线是慢档，就是快中慢这3个单位。然后呢就是如何连接220的电呢？先拿个电源线啊，这2条是电源线。然后电容这边呢还有一个黑色的线，其实这条黑色的线它也是公共用电，就是公共电啊，把它接在这条蓝色的线上面，电源线上面。接好以后呢，我们再来看，就剩下一个电源的1条线，还有这3条线了。我们来测试一下啊，先给大家来演示一下，先插上电源，然后呢这边你看啊，先来一个快档，就是红色的线，看一下这电机，你看这是最高档快档。然后呢，接到这个白色上面是中档，我们来看，蓝色的是慢档，可以明显的看到这个转速比较慢，这个就是它这个5条线电机接线的一个方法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，是吧？知道5条线该如何接线了以后呢，然后啊就剩下这个4条线的电机呢就更加简单了。首先我们来对比看一下啊，这4条线的电机呢和5条线的电机。对比一下，其实呢就差一条黄色的线，是不是？你看，就差条黄色的线。这黄色的线是接电容的，这个没有黄色的线。你看一下这电机上面呢是有个电容的，有电容的说明啊，它这条线在这儿呢已经接好电容了，所以呢在接的时候就不需要再单独接电容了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在给它接电的时候啊，就是这边给它接上，给大家来演示一下啊，接上这个220的插头。接上了以后，然后呢，还是一样啊，通上电来测试一下。通上电，我们来看，还是一样啊。这个红色的是快档，你看这个电机转动了是吧？红色的是快档，然后蓝色的是慢档，白色的是中档。现在所有电机啊，它的颜色都是这个颜色，都是一样的。首先你看这也有标注啊，你看这边蓝色的是慢档，白色是中档，红色是快档。这个就是它的接线图，